我和他在一起真的太不容易了，我为他付出了太多的太多，可是他从来不理解我。本来以为他是爱我的，懂我的，可是他一次一次的欺骗，让我实在是受不了了。我一分钟再也不想跟他在一起待着了。一个觉得自己一心一意付出的女生，为什么会觉得这段爱情没有回馈呢？难道真的是她的男友没心没肺吗？这个背后又藏着怎样的故事呢？让我们用掌声请出这一对，掌声有请。男嘉宾小赵26岁，来自吉林餐厅的领班；女嘉宾小鸡24岁，同样来自吉林售楼销售。来，有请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啊！这段感情可以用一波三折来形容。我想你们先跟老师们介绍一下，你们俩是怎么认识的吧？我们两个是在一次相亲上认识的。啊。当时是我陪同我闺蜜去相亲。当时吧，我闺蜜因为相亲过很多次，她就是不想再去相亲，非拉着我。当时，然后我们三个觉得就是聊得挺好的，觉得是朋友，就留个微信。当时也没想那么多。后期就是我对象就是一直在追我。然后我就觉得吧，就是也挺好的，就在一起了。我俩在一起之后，这件事我就一直没告诉闺蜜，因为我们两个在一起没有跟她闺蜜在一起。我也感觉这件事特别尴尬，就没有告诉闺蜜。结果她闺蜜忽然有一天就是突然给我发短信、发微信，约我出去玩。因为他不知道我俩已经在一起了。这样想整的我确实心里挺不舒服的。后期有一次我俩逛街，跟闺蜜逛街，跟我说想找他出来，当时我就不愿意了。我给你发信息，我说你别来了，说你装病也好，加班也好，怎么样你就别过来了。他非得要来。他一直告诉我装病这件事就是能拖就再拖。我当时我想的是啥，就是等他有对象之后咱们再告诉他，也不急啊。就这样，主持人他一拖再拖啊，结果拖到最后他跟他闺蜜决裂了。为怎么发现的呀？这事儿一定是。后期就有一次，就是我们俩逛街嘛，主持人，我跟我对象逛街，让我闺蜜看到了，我闺蜜当时就给我生气了，跟我说，你这在撬我墙角呢，撬我男朋友呢。其实并没有说在撬她男朋友啊。刚开始的时候，咱俩在一起的时候，我就告诉你，我说咱们早晚一天他会知道，纸包不住火，这件事瞒不住。你告诉了吗？我怎么没告诉？后期你怎么做了？我因为你，我闺蜜没了。不，后期你怎么做的？不，我先不管后期他是怎么做的啊。我先把前期的事儿梳理一下啊，我现在稍微有点迷糊。你陪你闺蜜去相亲，结果你们俩好上了，是吧？她追的我当时就是追了我有一个多月吧。那也很正常，相亲嘛，她追你，她没看上你闺蜜，这也没什么。我其实好奇的是说，既然人家是你的好闺蜜，对吧？你们俩看上了也没什么事儿啊。为什么不告诉人家呢？因为吧，当时是我闺蜜跟她相亲，不是说我再去相亲，因为这头是我好姐妹，那头是我对象，我没法去说。不是，这有什么没法说的呢？后期就是她就是怎么说，一直给我对象发信息，我挺不乐意，挺不情愿的。我就接下来我就问了，人家给你发暧昧短信，你为什么不说我有女朋友了呢？因为当时是她闺蜜相亲。不是，不管跟谁相亲呢，我有女朋友了，我就告诉她呀，我管你们俩是闺蜜还是什么呀。我出于她俩是好姐妹，不想伤她俩的感情。那我就推测你跟她闺蜜也还挺暧昧，要不然她闺蜜傻呀，你一个动作都没有，又逛街吃饭又什么还都叫着你。她是不知道我们俩在一起了才那么叫的。对呀，她不知道你们俩在一起了，她要追你，她追你，那你应该有明确的态度啊，你还是暧昧了吧？不是，当时吃饭的时候只为了礼貌性跟他说了几句话。你这礼貌性还挺有魅力的。那总而言之就是你为他丢了闺蜜是吧？后来吧，我就觉得我因为他，我这姐妹我失去，就是说我选择，我就觉得挺重视这段感情的。但是你的重视法，主持人，你知道一个人男人在外边一天50块钱能够活吗？50块钱，我给你20块钱都不错了。我总需要，我一个男人在外边，我有同事有朋友，我总需要有面子吧，对不对？